而他录下的内容，竟然就是你现在所在的位置。我在加拿大卑诗省的国家公园里独自践行。当我在溪边捡起一支旧录音笔时，它正在播放。录音里有脚步声、喘息声，甚至求救声。我以为只是巧合，直到下一秒，我转头时看见他录音里的声音，他真的在我背后。录音结束的那一刻，我才知道，我可能不是第一个捡到这支录音笔的人。